孩子得了支原体咳嗽，不要紧张，不要焦虑，忌口非常的重要。如果孩子不忌好口的话，咳嗽就会反复咳个不停。支原体咳嗽大部分属于一个体虚咳嗽，或者脾胃功能比较虚弱，也称为一个寒湿咳嗽。这个时候我们一定要注意忌口，忌口忌得好，支原体咳嗽才能好得快。第一个，水果一定要尽量少吃，如果要吃的话，要把水果温一下，用热水煮一下再去吃。水果大部分属于一个寒性的，脾胃虚弱的小朋友很难吸收和消化，如果吃多了的话，就会生痰生湿，咳嗽就会反复，断不了根。第二个就是油炸的食品，现在很多小朋友喜欢吃炸鸡、薯条等等，其实这种油炸的非常不利于吸收跟消化，容易生燥生热，就会容易生那种黄痰、生燥痰起来。第三个就不要吃那种甜食，太过于甜艳的东西是属于滋腻之品，甜食吃多了它就会有点后喉咙，然后就会一直生痰出来，就化不掉。第四个就是发物，咳嗽小朋友一定要忌发物，像牛肉、海鲜那种发物是千万不能吃的，一吃的话总会咳个不停，因为发物的话容易生痰湿起来，又很难消化跟吸收。小朋友本来就处于一个咳嗽的阶段，发物时一定要忌口。各位家长一定要注意，孩子忌口忌得好才是止咳的关键。